大简总，之前是我莽撞了，喝了这一杯，咱们这事就算翻篇了。你的道歉我接受，喝酒就不必了。小简总，咱们都是一个公司的，低头不见抬头见，你这杯酒不喝，我这心里没底啊。墨染，大家都在看着呢，既然小张总诚心诚意的，这杯酒就喝了吧。嗯，对不起各位，来晚了。我是墨染的未婚夫霍烬炎。墨染今天身体不适，这杯酒我替他喝了。啊，霍烬炎是吧？来来来，坐坐坐，今天正好趁这个机会跟大家认识一下。实在是不好意思，今天有要事在身，所以来晚了，我自罚一杯。这杯酒敬各位。好，来。不好意思各位，先失陪一下。好，我去看一下。去吧去吧，来来来，大家继续继续继续。这酒果然有问题。我真是发生什么了？难道不是做梦？你醒了。昨天晚上的事情，对不起，我会对你负责的。还好他都不记得了。抱歉，我有点晕，不该对你。太好了，赌赢了。负责，那你想怎么负责？这次你也是为了帮我，我就不跟你计较了。二叔这关算是过了，我答应你的事情也会办到，我会尽快帮你引荐秦正浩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这是什么药啊？怎么关键的部分想不起来呢？
这个电影好像有点不对劲吧？嗯，是有点不对劲。你说这个女主角怎么能这么穿呢？释放压力。嗯，等你喝醉了，我就可以套话了。他这是在做什么？来啦，让我们释放压力吧。哥，他是谁啊？霍烬炎，你真的特别讨厌。什么？讨人喜欢，百看不厌。嗯，你怎么这么好看呀？简墨染，你不会玩真的吧？不然呢？玩过家家吗？简墨染，你昨晚我喝多了。我们发生什么了？你想知道啊？过来，我帮你回忆一下。简墨染，你怎么这么令人讨厌？什么？讨人喜欢，百看不厌。简墨染，你怎么这么好看？你不会是真的吧？不然呢？玩过家家吗？霍烬炎，嘘。完了。我都这样了，你就一点感觉都没有？